东阿塞拜疆省首府大不里市附近的阿哈尔市，处于北纬38.49度、东经46.87度，震源深度仅为10公里，为浅源地震。伊朗国家救援机构负责人说，震区通讯线路及电路已中断，目前只能通过无线通讯与震区联系。据报道，震中地区上千房屋被毁，有6座村庄被夷为平地，另有60多个村庄房屋毁损率过半。距离震中仅几十公里的大不里市震感强烈，部分地区电力供应中断，大批民众在恐慌中迅速撤离住所，聚集到大街上。另据伊朗地震中心网站消息，在这次地震发生11分钟后，距震中约20公里的瓦尔扎干地区发生6级地震。因为余震不断，当地官员要求灾区民众在室外过夜。当地救援工作已全面展开，伊朗红新月会派出救援队前往灾区，已经有数百人被从废墟中救出。目前灾区急需饮用水、食品、帐篷等物资。伊朗位于众多地质断层上，地震频繁。由于伊朗部分地区建筑物抗震能力较差，一些震级不高的地震有时也会造成重大损失。2003年，克尔曼省巴姆城发生6.3级地震，导致3.1